那我们现在呢，既然要组合，因为由第二个式子告诉我们它可以这样子写，所以我现在就把这三个过来，乘过来之后一看，诶，不太对劲哦，这个大 X 不是这么简单，它大 X 呢下面还有一个什么 N 的 index， 我写高一点好了，我们现在是这边有个 N， 到 Y 呢下面有个 M， 大 T 呢下面呢跟这两个都有关系。假设你这样乘起来，你的组合只不过组合到一个什么样的东西？ UNM 的东西啊，这个是它吗？当然不是啊，这个只不过是上面这个 U 应当找到 U 的一种解而已嘛。我们说过，不管你找到哪几种解，最后你把它做个线性组合，就是它完整的解了，对不对？啊，那我们这个时候我们就比较了解了，就告诉我们 U 的 X Y T 可以写成什么呀 ？U 的 N 跟 M 怎么样？我前面乘上个什么系数哈，叫做 K 啦，管它的啦。K 也是 K 的系数，然后我把这两个呢通通 sum 起来，这个就是线性嘛，线性组合，对不对？这样做就可以啦，就得到我最后的真正组合的完整解的形式。好，当我这样做的时候，我整个式子是不是就可以变成这样？记住哦，这个 N 跟 M 的 summation 是独立进行的，我这边事实上是有两个 summation， 我只是把它简化成一个 summation， 对不对？好，那前面呢要有什么样 ？K 的 N M， 第一个乘上 X N， X N 在那边 ，F N side N pi over A 的 X， 对不对？再乘上 Y M， Y M 是 H M side M pi over B 的 Y。再乘上 T 在哪边 ？T 在下面这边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就写出一个解的形式出来了。那事实上，我们发觉这里面有几个未知数啊，比如说引进的这个系数，我们当然不晓得它是什么，原本的系数也不晓得它是什么，原本的 H 也不晓得是什么，原本的 I 也不晓得是什么，原本的 Z 也不晓得是什么。但是它们乘在一起啊，所以你可以看看，事实上我这个 summation 里面呢，就可以写成两项嘛，就好了嘛，对不对？那我这个系数呢 ，k 乘上 f 乘上 h， 最后可不可以乘进去 i， 或者乘进去 j， 然后就把它系数把它简化了嘛。那我这个时候呢，更进一步。我就这样子写，我把这个呢写到前面来，我现在就变成 I N M， 但我加个 plus， OK， 那后面是一样 sin C 摆着，再加上 J N M plus。后面再乘上 sin 的 n pi over a x sin 的 m pi over b 的 y， 我是不是可以写成这样子的，对不对？我把这个 u 呢再这样写下来，这个式子就是我们完整解的整理完之后的形式啊，只是现在还有两个系数不知道而已，对不对？再多交代一下，这两个系数怎么来？第一个有 plus 的这个是这个系数加乘上这个系数乘上这个系数再乘上这个系数，这 n m 呢 plus 的也是一样。对不对？这样我们就可以将我们的问题简化了。
所以现在呢，组合完之后太棒了，只剩下两个未知数，这两个解决了，问题就解决了嘛，对不对？现在我们还有什么条件还没有用？啊 ，initial condition 这两个还没有用，两个条件，两个未知数，哎，是不是刚好可以把它解决啊？假设可以，太棒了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现在就开始把第一个摆进来，看看能不能解决。第一个摆进来咯， initial condition dash one， 它是告诉我们什么事情？ U 在 x y 时间等于零的时候，它一定要等于零。这是哦，抱歉，不是零啊， f of x y 啦。它一开始的时候呢，这整个股啊，你要先给它个变形啊，总要敲它一下嘛，对不对？给它个变形，然后呢，它会变成什么？我们就把这个式子带进来，这个式子给它个编号，好不好？第十五式。然后我们这个时候呢，就把第十五个式子呢带进来这个地方 ，t 等于零。好，我们看 t 等于零会发生什么事情 ？sin 乘上零永远等于零。cos 乘上零，因为 t 是零嘛，等于一，是不是只剩下后面这几个？它是不是变成 summation n m 这个 j n m plus？ 因为这个变成一的嘛，后面就变成 sin 的 pi over n pi over a x sin 的 m pi over b 的 y， 是不是变成这样子？对不对？得到这个式子，这个式子到底解决了什么问题？我们发觉一件事情，这边不是等于零呢，这边是等于某一个函数哎，那这个参数怎么办？这一看，各位你们有没有发觉，任何个函数我都可以对它做展开来，是不是这一意思？它展开来，前面系数等于什么？就看看你对谁展开啊。刚刚的计算下来，就相当于你对一些周期性的正弦的函数展开来。那现在剩下的这个 j 怎么求？我们就利用后面，因为傅立叶级数呢，给我们一个经验啊，我们可以利用后面这两个 sin 的正交特性，来把这个数学这个未知数解出来，对不对？我们可以这样子做啊，是不是？我就像地图上面所讲的，我可以利用正交。谁的正交啊？傅立叶级数的经验告诉我们，我们利用后面两个 sin 的正交。我们看看怎么做。我们可以利用 sin 的正交特性。好， sin 有什么正交特性？很简单嘛，我们这边 sin 有一个是跟 x 有关系，一个是跟 y 有关系，我们就分别做嘛。比如说第一个 sin 的 n pi over a 的 x，假设我把它乘上一个 sin 的 n plus pi over a 的 x， 然后我把它积分从零积到 a dA dx， 请问一下它会等于什么？你算一下，你会发觉它会等于二分之 a。 什么时候等于二分之 a？ 当 n 等于 n plus 的时候， delta n plus， 当它们两个不一样的时候就没了。那是不是我也可以对 sin 的 m pi over b 的 y 也来做同样的事情呢、啊？另外一个 m 呢是 m plus， 它也等于二分之 a 的 delta m plus， 对不对？都有这个特色嘛，这个就是它的正交特性啊。那我现在就来开始使用在十六式，怎么做？简单。我把16个式子呢后面乘上第一个 sin 的 n plus pi over a 的 x， 再乘上个 sin 的 m plus pi over b 的 y， 然后两个把它积分起来就好了嘛。啊啊，对对对对对，这个是 b， 谢了啊，对不对？我们这样做就好了。哎，我们看看这个怎么做。
这样子做16个式子， 16式摆在这边， 16式在这儿，所以它左边是一个 fxy， 所以左边是不是相当于对不对？左边就等于这样子啊，那右边呢？是不是就是个 summation？ 里面的系数是什么？系数跟积分没关系，提出来，是不是变成在这边？然后里面呢，你发觉这两个乘上这两个之后的积分，就相当于两个独立的积分。是不是就写成这样子了，对不对？那后面这两个积分上面正交式已经告诉你它的状态了，它等于 delta n n plus delta m m plus， 也就是说虽然说我有很多个 summation 无穷多个，但是只有这两个条件要同时吻合， n 要等于 n plus m 要等于 m plus这一项存在，其他通通不见。所以呢，最后它是不是变成为 J N plus M plus 的 plus 后面呢？抱歉，这边要乘上二分之 AB， 对，前面有两个系数啊，忘了把它乘起来，乘上二分之 AB， 四分之 AB， 对，四分之 AB。对不对？那是不是代表这个系数求出来了？你要求哪一个，你就去乘哪一个嘛。我只是给他一个 plan， 代表我给他的。所以这样一来，是不是马上就告诉我们 JNM plan 的这个系数，我就可以把它写成 AB 分之4，零积到 B， 零积到 A 的 F of X Y sin 的n pi over a 的 x sin 的 m pi over b 的 y dx dy， 我是不是就可以把它求出来了？这是第几个式子？第16个式子，是不是 j 就求出来了呢？ j 就求出来了，很棒哎！现在只剩下 i 还没求而已啊，对不对？所以 I 怎么求？知道怎么求吗？我们就把第二个 condition 带进去。我们要求第一个的时候，是不是把第一个 condition 带进来？我们把第二个 condition 也带进来，只不过第二个要先对它做微分而已嘛。谁怕谁？就把它微了就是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可不可以在这边呢，延续着这个再做下来 ？U x y， 不对，它的微分。partial u partial t， 在 t 等于0的这个地方要等于0，对不对？这个告诉我的，然后再由原本的解的15的这个式子，先微分 sin 微分变 cos， 时间带进去01带进去 cos 0就变成1，所以这项保存下来了。后面这项的 cos 微分就变 sin， 时间带进去时间等于0， sin 就不见了，所以就没有后面这一项，只剩下前面这一项，简单多了，照抄。所以呢，我们会有这一项的这个一些系数，我们再把它拼起来，好不好？这边呢会有 i n m， 对不对？微分呢 ，sin 微分变成 cosine 嘛 ，cosine 零带进去变成一，但是系数项总要保留下来。系数项不会不见啊，所以乘上 c， 乘上 n pi over a 的平方，再加上 m pi over b 的平方的开根号，再乘上后面的 sin n pi over a 的 x，
sin 的 m pi over b 的 y， 是不是？我把这个叫做第，哎，怎么有两个16啊？下面那个16，这个就叫17好了。那我们这边是不是有18？四十跑出来，对不对？18的40是不是我们同样的可以用这样子的方式来做？完全一样嘛。我们可以照样这样子做，那是不是代表我们这边要摆进来不只是16啊，18也可以摆进来啊。18一摆进来，左边这个等式呢，等式的左边是0啊，所以它的微积分也是0啊，这么后面一大串通通等于0。哇，没地方写了，写在这边，0等于右边一大票散门选嘛，但是又有积分，对不对？同样的，是不是你马上就变成散门选 n m i n plus m plus 的 plus 再乘上系数 c 根号 n pi over a 的平方，加上 m pi over b 的平方，开根号，乘上 delta n n plus delta m m plus， 对不对？最后算个老半天，根本就白算嘛。为什么？这些都是系数啊，会等于零吗？才怪了。不管你怎么加，左边就是要等于零。这个散门选弄完之后，只有 n plus m plus 这一项这会存在，其他项通通不见了呢，对不对？这两个一作用进去，是不是只等于这样子 i n plus m plus 的 plus 乘上系数，抱歉啊，这边写的比较丑一点，是不是这样子？这要等于什么？画到这边等于什么？零呢？那是不是告诉我，这边系数不可能等于零啊？谁等于零 ？i 要等于零啊！所以搞个老半天，原来 i 是等于零啊！这第18个式，那这样一来，我们最后的答案可以修饰一下的吗？他告诉我 i 等于零呢，我就不用写了嘛。j 呢 ？j 在哪儿 ？j 在那儿。对不对？所以我是不是实际上呢？我这根本就没有那么长嘛，只有后面的 j plan， j plan 我先照写，因为太长了，我不想把那个加再加进来。那后面这边是不是变成 cosine c 根号 n pi over a 的平方 ，m pi over b 的平方，乘上 t， 再乘上 sin 的 n pi over a 的 x，sin 的 m pi over b 的 y。我们的解就解出来了，19就是我们的解，其中的系数呢在第17个式子，对不对？我们是不是解完了？好，来，解到这边觉得很复杂的人举手一下，觉得很复杂的人举手一下。 OK， 好好，我看到了，没关系，你回家跟着做一次。 OK， 回家跟着做一次就可以了。所以呢，今天有个作业，而且今天这个作业比较特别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礼拜三就要交上来。OK， 不是，今天是这个这一题习题，之前本来就是有一个要交嘛，这一次呢再加上这一题，因为我要你们回家马上做，你就刻在你脑袋里面，永远都不会忘掉。今天做什么呢？很简单。我要做的是一块薄膜，一个二维的一个薄膜上面温度的变化，记住哦，温度而不是振动。假设我一个薄膜一开始我有一个温度的分布，但这个温度呢的变化等于零，一开始
然后我让它四维的温度通通等于零，请你告诉我这温度如何消散？是不是只有一个地方要更改？哪一个地方要更改？第一个式子要更改吗？ Wave equation 改成什么 equation？ Heat equation。 Heat equation 告诉我等号的左边是什么什么的微分？空间的几次微分？两次微分。我们的式子左边都是空间两次微分啊，对不对？右边等于时间的几次微分？一次微分。对，只有这个地方更改，那其他的请您一路把它算完，记住礼拜三交上来。 OK， 假设你不知道该怎么做，请你遵守着这整个程序做一次，把这个地图呢画好拿在手上，画在另外一张单独的纸上，一边算一边上去看你算到什么地方了。